我是公务光列车长的110年11月13号，还端站了13点53分。我拍摄的是，那整体我车差不多了吧？只闻其声不闻其人呐，只闻其声不闻其响，对吧？差不多，快了！哦，大烟花！整体火车终于要来了，4667，夜雨里发车，经由花东线开往台东的蒸汽火车过往第6班蒸汽火车过往终于爬上坡了，嘉南 R167登载电了，以及蓝色电源车。哇塞，要教会才练呢，好了，下面干嘛？站名都点不到，一直讲后面，够大烟了。终于，来加蓝色电源车加6辆编组的地下3天100型的柴田自强号。超帅的啦，超感动了！然后下面干嘛？上面多电蚊帐，你看，哇，那声音超赞的，耳朵都快爆了，音爆哎，超感动的！谢谢各位。然后下面干嘛？上面多电蚊帐激光片，也是666次。手，哎呀，你发这就花到台东。哇，好感动啊！然后进入南回线跟花莲的地下3天行，就还没有进啊，307次。然后下面干嘛？上面多电蚊帐激光片，刚才自己就到，拜拜。超感动，超级大烟，46次仲夏报道号，今年的第2趟仲夏报道号。好，刚才再见了，拜拜。谢谢各位，再见，拜拜。